加沙台风风势惊人，更吹破了台东县府宜善玻璃门。吹破的地点是在县府的廊道，宜善玻璃门在今天中午被强风给应声吹破，碎裂声响也惊动正在上班的人员。大家上前常看，也惊呼又是同一扇门，因为这扇玻璃门在杨柳台风登陆前夕就曾因瞬间强阵风被吹裂，没想到这回华加沙来袭，再度破损，现场只剩下门框还有零星的残片，幸好这扇门还在保护期间内，县府也已经通报厂商前来维修。